片子是拍的最不顺的一个，因为我们拍的时候有三个客户都过来看房，打断了我们的拍摄，而且我细看了一下，这三个客户都是本地人的样子。那整个小区所有的单元基本上都会在2023年建好啊，给你足够的时间呢用来做贷款。这个小区的好处呢是它在 Kingston 的市中心，离这个车站以及旁边的这个购物中心呢都非常近，走路就可以到。整个小区呢270户左右啊，所有的竣工时间呢都会在2023年。总体来说呢，对于这种南伦敦西边哈非常金贵的富人区，我觉得 Kingston 是一个非常非常值得投资的地方，因为在这个地方好学校、好的人文环境已经是多年来积累大家公认的了。另外呢，在 Kingston 中心的位置呢，它有非常大的几个 regeneration 正在进行中，以后的这个 Crossrail 2也会在这儿做站点，所以我觉得在这儿不管是自住还是投资都是非常合适的。说到啊 Kingston 有非常大的 regeneration， 那其中呢就是在这个物业旁边就是有一个特别大的叫 Eden Walk， 这个 Eden Walk 是一个老的一个 shopping center， 那现在有一个 British Land 特别大的一个商业地产公司哈，在这儿投了大概4亿英镑，要把这整个这一块 shopping district 变成一个高级化的地方。另外我们在的这个市场大厅，它其实就是以前的老邮局啊，它是一个历史保护建筑，你可以看到外面的外立面非常漂亮，这些以后都不会变啊，里面会变成也是变成一个高品的一个区。我们现在去看一下它的 Eden Walk。Rose Change 它这边的 regeneration， 其实我现在身后的这个 Eden Walk 就是 regeneration 的一部分。这个老的 shopping mall 呢 British Land 在这儿投了4亿英镑，要把它做一个整体改造。你可以看到它跟小区的距离其实就是一个斜对角，我们来的那个老的那个 post office 也是小区未来的一部分，跟它就隔了一条小路。英国呢也是慈善产业最发达的一个国家之一，很多慈善行业的这个产业模式呢都是起源于英国。那比如像咱们现在看的这个二手的店，它其实就是为了这个癌症治疗的研发而募集的一个店。比如说它里面卖的衣服基本上都是别人在这儿捐的，然后你在这儿买，基本上都是二手的衣服，所有的盈利呢都会用来作为这个 cancer research 来治疗癌症的这个研发。它一个区的消费水平都可以从这个区的商业侧面的看出来。比如说啊，在这块你可以看到是 Home Concept， 它是一个非常高端的一个内饰商店，在这儿有一个很大的一个展示厅。那如果这个地方的人没有那么有钱，他也不会养得起这么好的一个商店。Cameron 的事你看，我们现在就从 Royal Exchange 走路，大概走了多长时间？5分钟，5-6分钟就来到了河边，非常漂亮。哇哇，这天鹅好大个儿，好多好多吃饭的地方。全都是家庭遛狗遛娃在河边。从 Royal Exchange 走路出来几分钟就来到了泰晤士河边，你看河边漂亮，非常宽广的河，这河里还有好多天鹅。在这个河边就是很多很多的小的商店和它餐厅，这块有
有好多种菜，而且我看到了好几个还是非常高端的菜。你可以看到，从行人就可以看到这附近的家庭特别多。很多地儿都是父母在上班。我们在小区这附近走，真的是说，因为现在是很少见的这种现代的公寓，这片大多数都是那种老房子。现在呢，年轻的英国家庭都很忙，很多都是双职工啊什么的，他们也就没时间去照料一个大房子，需要定期的去，比如说剪草坪啊、收拾花园啊之类的。所以很多人呢，还是开始选择在这种好的地段啊，传统的这种高端的住宅地段去买公寓。刚才去 Royal Exchange 看他的房子，两居室起价大概是70万镑。Royal Exchange 跟顺义的房子价格挺相似的。但是我觉得这儿的教育环境啊，还有它的生活环境啊，其实要比顺义要好得多。我这儿这从这里边走进来，还有好多小吃的地方。这边是一个这个什么呀？这是墨西哥菜。然后这边是一个意大利的咖啡和酒，红酒廊。这什么 ？Poor Boys， 这不知道是什么，这人挺多的。看这人还挺多，全都是带孩子来吃的。哎，这还有这个珍珠奶茶。哇，这个家具店好漂亮哦，偷偷给你们拍一下。在 Royal Exchange 不远呢，还有一个特别大的 shopping center， 这个 Central Center。这个也是要经历非常大的一个 regeneration， 也是一个上亿镑的 regeneration， 要把这个整个 shopping center 高级化。哦，还有个人过生日。我觉得在 Kingston 小镇里，就感觉在意大利一样，有那种特别好的欧洲的小镇感觉。刚才我还去买了些东西，然后逛了逛里面的这些商店，我觉得跟在市中心比啊，它这儿所有的商店品质都很高，包括那些好的牌子，但是里面售货员你就能感受到在小镇生活他的这种压力要小一点，比较轻松一点，所有人都跟你聊聊天，特别亲切。哇，童话小镇般的感觉。旁边就是泰晤士河，河边有好多特别好的小餐厅，然后小镇广场这么漂亮的这个古建筑，周六周日还有这种农夫市场，里边古建筑底下都是高端的店铺。这附近全都是好的住宿学校和一些好的公立学校，然后从这儿坐车到 Waterloo 半个小时，当然你如果坐不到 Waterloo， 你坐20多分钟就可以到九榆树，非常方便。我现在理解为什么不管是中国还是外国，有钱的人都要住在郊区了，因为它跟市中心比，有一种那种特别温暖、特别安静的感觉。